欢迎来到小九聊剧，今天小九带来一下之圈套第24章，三名杀手的行事作风漏洞百出。蓝清玄作为经验老道的卧底警察，几乎仅一眼就看出了那三人没什么杀人经验，估计不是严氏父子派出的杀手，恐怕除了那个有点东西的狙击手，这几个大大咧咧撬了自己家门闯进来的不速之客都是他花钱雇佣的临时工。我去解决剩下的两个，你乖乖趴在地上别动，省着让人开了瓢。蓝清玄心头提着的大石也算是放下了一半，起码入口处进来的敌人还算是好对付，自己一个人足以对付他们两个了。这么想着，他再三叮嘱了一番还趴在地上捂着自己脑袋的金夏，算准了剩下两名杀手换子弹的时间，一个箭步飞身越过厨房的门口，一枚狙击枪的子弹即刻透过厨房的窗户飞射进来，擦着他掠过的身影落在了不远处的地面上。啧，看来那个狙击手还真有点东西。蓝清玄笑了笑，重新握住手枪，根据刚才门口两位杀手开枪的弹道方向，很快定位了他们二人所在的大体位置，借着玄关拐角的掩护，砰砰砰，将子弹夹里剩下的三枚子弹全部点射了出去。紧接着就是两名杀手措手不及，中弹的呻吟声和子弹穿透皮肉的闷响。金夏瞪大了眼睛看着蓝清玄一番行云流水的操作，觉得他能够在严氏卧底了这么久，还获得了严氏父子的信任，也不是没有原因的。这么强的身手，竟然能够同时对付这么多真枪实弹的杀手，这就是自己和他们的差距吗？换作自己这个新手，就算是拿着手枪，恐怕也只会一通乱射，打空唯一的弹夹之后束手就擒罢了。则还真的是临时工。蓝清玄捡起第一个被爆头的杀手散落在身侧的手枪，朝着剩下两个还没有完全断气的人抬手又补了两枪，确认死得不能再透了，这才蹲下身子来开始翻找他们身上能够证明身份的东西。除了手枪，就是几个没多少钱和银行卡的钱包，没有什么可以证明他们身份的东西，干净的连一张购物小票或者是收据都没有。蓝清玄扫兴地拿着枪口戳了戳地上还没有完全变冷的尸体，扭头朝着身后正一脸震惊看着自己的金夏笑了笑，窗户外面那个我没有工具搞不定，等着你们家陆老大过来收拾吧，暂时没什么危险了，你就乖乖躲在墙后面。神什么我们家的？金夏被他调侃的语气说的小脸又开始红了，像是个红彤彤的大苹果。陆毅一行人来得很及时，岑福在小区门口下了车，顺着之前金夏描述的狙击手的方位，摸到了位于蓝清玄家正对面一栋居民楼楼顶。只可惜狙击手早就拍拍屁股走人了，只留下了之前开枪过后留下的两枚还带着硝烟味道的金属弹壳，和因为狙击枪强大后坐力在楼顶老旧水泥台面上枪托冲撞出来的几道擦痕。岑福将弹壳用怀里的手帕包好，顺便拿着手机拍了几张擦痕的照片，这些东西对他们找到狙击手来说很是重要。那一边，陆毅和两名保镖从车上下来，陆毅正巧踢到了之前被蓝清玄丢出窗外的金夏的手机，不知怎么的，原本关机的手机竟然打开了，已经碎裂成蜘蛛网一般的屏幕左上角有一个消息图标在不停地闪烁。陆毅弯下腰将手机捡起来，手指划过皲裂的屏幕，点开了那条在蓝清玄拔出金夏手机卡之前就已经收到的讯息，任务目标已经出现， A 计划开始。陆毅手里捏着手机，看着粉碎屏幕上被切割成无数块的黑色汉字，剑眉皱起，他的拇指徐徐划过发件人的昵称和那一串明显是经过了加密处理的号码，之前还算不错的神情变得有些凝重。如果没有记错的话，这是金夏的手机。老鬼是谁？他记得之前自己在警局的内应和自己说过，金夏是被总局一个叫做 X 的总局卧底小组组长点名道姓派来自己身边的。为什么这个叫做老鬼的人会叫他 X？ 是发错了吗？还有这个手机为什么会出现在楼下？不过很快陆毅就皱着眉将手机揣到了兜里，
准备之后再解决这个简讯的事情。眼下先将金夏和蓝清玄救出来比较要紧，因为之前楼上邻居听到了六楼门外的枪响，几个胆子大的已经提前报了警，为了避免警察到来之后将蓝清玄的卧底身份暴露出来，惹上不必要的麻烦，陆毅几乎是没有犹豫的直接走到了六楼，熟门熟路的找到了他家所在的方位，推开虚掩的房门，一进屋就看到了在玄关入口处东倒西歪躺着的三名杀手尸体，各个脸上的墨镜都已经被蓝清玄提前摘下，露出震惊痛苦却又僵硬青紫的脸，看着满地晕开的血水，陆毅厌恶地皱着眉，尽量避开了地面上流淌出的血迹，捡着干净的地方走进了屋子。金夏还乖乖地靠在墙壁上坐着，倒是一直企图翻找出些蛛丝马迹来的蓝清玄先看到了他，朝着他怒了怒嘴，示意他金夏还在屋里，赶紧去英雄救美。陆毅皱着眉不置可否，原本他也是来解救金夏的，如果只有一个蓝清玄，他很大概率不会亲自出手。都搞定了，陆毅一边朝里走，一边开口问着门口站着的男人，企图从门口进入的这三个搞定了，窗户边的那个狙击手好久没动静了，估计是跑了。蓝清玄耸了耸肩，屋子里到处都是来不及散去的火药味和血腥气，他这个难得的小窝算是毁了。岑福刚才打电话过来说找到了狙击手的位置，不过他过去的时候人已经走了，蛋壳都冷了，估计是走了一阵子。陆毅回到，眼睛却盯着屋内还躲在墙壁后面的小女人，再看到她仅仅只是脸上擦破了一点皮，有些灰头土脸的狼狈之外没有什么大碍时，一路上悬着的心这才落了下来。人我替你好好保护着呢。蓝清玄看着陆毅紧张兮兮的样子，咧开嘴嘲讽道，哦，对了，你家小姑娘的手机被人贴了追踪贴，估计你之前藏娇的那个别墅的位置也暴露了，赶紧收拾收拾东西换个地方待着吧，手机是你扔下来的。陆毅听到了蓝清玄的话有些惊讶，当然你在楼下看到了他的手机。蓝清玄回道，嗯。陆毅点了点头，却并没有将自己刚才看到那通简讯的事情告诉他。屋内的金夏听到陆毅和蓝清玄的谈话，也意识到是陆毅来了。等到男人穿着黑色休闲西装，笔挺高挑的身子出现在自己面前时，他的目光却有些不自然地错开了，毕竟之前眼前的男人还逼着自己杀了人，虽然在蓝清玄的口中那个死去的人也是坏人，甚至想要将自己的卧底身份告诉翟兰叶和严氏父子，而且他还是已经知道了自己卧底身份的黑道人物，他们之间的关系就像是猫和老鼠，怎么看怎么都不可能成为平心静气能够并肩而行的朋友，甚至是蓝清玄口中所说的进一步发展成为他的伴侣。不过不可否认的是，眼前坏事做尽的男人似乎并没有对自己做过什么过分的事情，甚至在知道自己的卧底身份之后还替自己隐瞒了下来，在有人追杀自己的时候还挺身而出亲自前来，现在局里人物关系扑朔迷离，师父那边极有可能被人窃听，短时间内无法联络，师姐被严氏父子绑架还生死未卜，唯一和自己身份一致的蓝清玄师兄却和他的任务目标有着过命的交情。金夏觉得就算自己不再把他当做一个十恶不赦草菅人命的坏蛋，也无法心平气和地像从前那样与他相处，更何况之前蓝清玄对自己所说话里刻意强调的亲密关系，让他总是觉得眼前的男人似乎让他更加无法面对，甚至还带了些不想承认的害羞。他在紧张眼前的男人真的开口承认自己对他来说是不一样的，甚至说他是真的因为自己是袁金夏而想要保护自己，不是为了他复仇计划上的利益，到时候的自己又该怎么面对他呢？自己还能做到只把他当作是自己的任务目标吗？金夏知道，扪心自问，和他一起经历过这么多，又了解到他的悲惨身世之后，他做不到了。怎么？吓傻了？男人走到了金夏的面前，像是之前失控的一切都不曾发生过一般。
借着身高的优势，抬手揉了揉她蓬乱的头发。她性感的薄唇上同样带着红肿的伤口。似乎之前充满暴力的亲吻过程中，金夏也不小心伤到了她的。谢谢你。金夏被男人的动作摸得一愣，感受着男人修长手指顺着自己的头发贴到自己的头皮上，带来说不清道不明的温暖触感，似乎将他之前因为被人追杀而慌乱冰冷的心情运得温暖了。他没头没脑地丢出这么一句话，倒是让男人很是开心的样子，手上的动作更是爱不释手一般，又加大力度揉了几下。你没事就好，跟我回家吧。他的另一只手将人轻轻揽进怀里，感受着他仍旧有些微微发抖的身体透过薄薄的棉质衬衫传到自己的胸膛上。一旁被晾在一边狂塞狗粮的蓝清玄无奈地转了转脖子，看着门口站着的两名一水黑色的保镖，心想到底是谁被恋爱冲昏了头脑，他怎么觉得这俩人谈起恋爱来都像是没头没脑的样子。我说我们走吧，再啰嗦下去等下就要去局子里坐着喝咖啡叙旧了。蓝清玄抬手瞅了瞅手腕上的机械手表表盘，适时地打断了两人之间暧昧又迷幻的粉红泡泡。金夏被他的话惊醒，从陆毅的怀里惊慌失措地挣脱开，陆毅则是有些怀恋着小女人在自己怀里的感觉，脸色颇为不爽地哼了声，算是勉强答应了蓝清玄的提议。三人连同一名保镖回到了停放在楼下的车里，留下一个后在外面随时汇报以后的情况。期间蓝清玄看到了自己被人戳破了轮胎的爱车，肉疼地抱着身边站着的岑福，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哭诉。哦，这真是哪个杀千刀的干的，我的车这刚过保修期，四个轮胎都换了要多少钱，如果没猜错是上面躺着的那三个人干的。陆毅看着蓝清玄夸张的表情，嘴角抽了抽，抬手指了指楼上。哎，早知道我当初下来的时候就把他们的钱包和银行卡都顺走了，不知道这三个穷鬼的存款够不够我换一个轮胎。蓝清玄八抓鱼一般的扒在岑福的身上，用他的衬衫蹭着自己流出来的鼻涕，后者脸都黑了，却碍于男人的身份不好发作，只能沉着脸色隐忍。金夏则是心事重重地坐在车里，由着蓝清玄在外面上演着这出闹剧。坐进车子，陆毅将手伸进兜里，摸索着用自己口袋里的小刀刀尖刮坏了金夏手机上的追踪贴，去月湖街的房子。他对着车外还在费力扒开蓝清玄的岑福说道，